从未见过如此变态的日本男人，每天晚上他都会带上自制的麻醉剂，偷摸溜进陌生女孩的家中。可他觉得不过瘾，又大胆把自己的劳动成果拍摄下来留作纪念，供自己欣赏。他沉浸在这种莫名的成就感中无法自拔。像他这种变态，想要得到什么就必须搞到手，不然都对不起变态这2个字。变态男名叫大根，是一名地铁检票员，有老婆和1双子女。他的工作极为简单，仅凭1只手操作就可以胜任这份工作。然而日复一日简单而又枯燥的工作，让他对生活渐渐失去了激情。在一个下着大雨的深夜，大根下班后撑着伞，独自行走在大路上。突然不远处传来一阵女人的尖叫声，大根没有理会，继续行走。这时一个女人从公共厕所冲了出来，身后还跟着2个混混。只见女人没跑多远就摔倒在地，被2个混混团团围住。大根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原则，依旧不予理会。女人拼命叫喊，没想到2个混混竟然将女人压在地面，动弹不得，开始扒衣服。这下大根看不下去了，收起雨伞冲了上去。2个混混看到事情败露，便不再过多纠缠，仓皇逃走了。大根救下了这个女人，女人小丽为表感谢，便邀请大根去自己的家里做客，还为其递上毛巾擦拭雨水，又拿出啤酒让大根喝2口暖暖身。孤男寡女共处一室，大根觉得有些不太适合，喝完酒后就准备离开，还不忘嘱咐小丽晚上不要一个人走夜路了，容易遇到危险。小丽满口答应。这天大根来到酒馆里喝酒，却被一个醉酒的男人纠缠。在极其安静的酒馆，只有男人喋喋不休的声音。旁边坐着的黑帮看不下去他这么吵闹，抓起男人就是一顿胖揍。大根好心上去解救，却被对方推倒在地，这也导致他的手受了伤。事情发展到了这一步，居然没有一个人上前帮忙，大根很是无语。他独自一个人来到附近的水池边清洗伤口。这时同事小花看到了他，他一直暗恋着大根，看到大根受伤，径直递过来一块手帕。小花甚是主动，将大根带到一个没有水的泳池旁，毫不避讳地在他面前褪去衣物，坦诚相见，眼神中透露着期待。大根没有理会小花奇怪的行为，反而露出了一抹难以言说的笑容。也许从这一刻起，他内心邪恶的念头就已经蠢蠢欲动了。一次偶然，大根在上班期间又碰到了之前被他救下的小丽。小丽为了感谢他，就约他到茶馆喝茶。小丽知道他在地铁站工作后，并没有嫌弃他，反而说这是自己从小一直梦想的职业。这是大根第一次觉得自己受到了尊重，心中对小丽的好感度不由加了几分，但他始终不敢踏出道德的底线。他护送小丽回家，两人漫步在街头，宛如一对恩爱的夫妻。到家后却发现家里还有一个人，正是大根的同事小花。原来小丽和他是室友。想到之前自己那么赤裸裸的拒绝别人，大根害怕的放下东西就走了。也许在他心里也把小丽当作奇怪的人了，之后也没有再联系他。夜晚大根回到家，妻子像往常一样准备着饭菜，孩子闹着第2天要去公园野炊。可能是为了弥补对妻子的愧疚，平常不答应的他这一次居然同意了，着实让他的家人诧异不已。然而在公园里，大根正好看到一对热情的小情侣在野地里打野战，大根瞬间激发了内心的欲望。晚上回到家里，大根仍意犹未尽。这时他看到儿子正在给昆虫注射麻醉剂，儿子是重度制作昆虫标本爱好者。没过一会儿，昆虫一动也不动了，就好像睡着了一样，这让大根瞬间产生了一个邪恶的念头。生活没有激情的他，打算在女人身上寻找刺激，说干就干。第2天，他冒充生物老师的身份去药店购买大量的麻醉剂，回家后他就捉了一只青蛙做实验。不一会儿，青蛙就4脚朝天，一动不动。这样的结果，大根非常的满意。如果把麻醉剂用来征服女人，那岂不就像任人摆弄的洋娃娃了？他将作案工具准备就绪，接下来就是寻找目标。第2天，大根不再去工作，而是来到了之前和小丽一起吃饭的餐厅。物色对象，漂亮的女服务员小美很快吸引了他的注意。他無意中还听到了小美的对话。2階ダメだけど下は結構ね。そんなとこで1人？家賃高いでしょ。それがね、ただなの。得知这个漂亮的服务生不仅住在1楼，还是一个人住，大根暗爽，就她了。夜深人静，一个男人偷偷潜入女人家中，利用注射器朝女人家中滴射麻醉剂，女人很快就昏睡了过去。男人褪去她的衣服，对着她做了自己一直想做的事情。原来小美在下班回家的路上，大根一直尾随而至，她下楼梯，他紧紧跟着。由于第一次干这种事情，大根非常的紧张，以至于脚底一滑，摔了个狗吃屎，袋子里的麻醉剂滚落到地，吓得他赶紧捡了起来。大根一路尾随小美回到家，在外面蹲守了几个小时，等到夜深大家睡着的时候，他并没有马上对其动手，
而是先跑到小丽家里做实验。小丽睡觉有不关窗的习惯，她翻过她家的栅栏，戴上口罩，利用注射器朝房内滴射麻醉剂。等待片刻后，她推开门溜了进去。小丽果然沉沉睡去，看来是麻醉剂起到了作用。实验成功的她立马赶往小美家，熟练地翻过栅栏，熟练地用注射器抽取，朝房内滴射。时间一到，她就翻门过去，整个过程娴熟自然。此时小美处于昏迷状态，没有任何反应。大根迫不及待帮她做一些非常恶心的事。完事后天已大亮，大根因为自己的首次成功，高兴地在路上手舞足蹈，嘴角上有一种难以掩饰的喜悦。一夜之间，她仿佛年轻了10岁。小美醒来后发现自己一丝不挂，这让她有些摸不着头脑，完全对昨晚发生的事没有任何的印象，只觉得自己睡得太死。大根还跑到小丽家里询问昨晚的异常，确认了她完全没有任何记忆，只是头有点晕而已。他甚至大张旗鼓地带着小美到餐厅吃饭，打算看看小美的情况，确认她会不会报警。看她完全不记得了，他也就放心了。自此之后，大根便一发不可收拾，肆无忌惮地在深夜潜入小美的家里，用着同样的手法，做着同样的事情。不过这一次，他并没有像上次那样离开，而是在厨房里忙活了一顿，给小美做好了早餐，烧好了开水。等小美醒来后，看到桌子上的早餐，顿感不妙。他感觉到有人潜入到自己的家中，可无论他如何呼喊，也是没有人回应。小美感到有些后怕，当即就要报警，可刚拨通，他又放下了手机。会不会是自己朋友的恶作剧呢？奈何他们根本不知道他的家庭住址。小美也管不了那么多，拿着早餐吃了起来。来到工作的餐厅后，小美开始询问自己的朋友，问他们早上有没有来过自己的家，可得到的都是否定的回答，这让小美很是疑惑，越发的想要知道到底是谁。此时大根并不满足于只有一个目标，胆子越来越大，并开始物色新的目标。恶魔还在人间，就会有更多的女孩受到伤害。这个变态简直不要太大胆，每天晚上都会利用自制的麻醉剂迷晕女孩，再戴上防毒面具潜入女孩家中干坏事。他不仅不感到害怕，还会为女孩做好早餐，收拾好家务。而女孩知道自己受到了侵犯，却不选择报警，反而促使男人继续作案。到底是被胁迫还是心甘情愿呢？女人的不报警无疑是在助纣为虐，让更多的女生受到了伤害。变态男人不甘心自己只有一个作案对象，继续在街上寻找新的目标。很快又物色了一个猎物，利用自制的钥匙潜入女人家中，开始了新一轮的犯罪。这一晚，小美在家中彻夜难眠，苦苦守候着男人的光顾。失望的是，大根不仅仅只有他这一个目标，他流连于万花丛中，苦苦等待的小美直到自己睡觉了，也没有等来他期待的身影，这让他更加疑惑了。难不成对方是个田螺姑娘吗？第二天，小美和男友出去看电影，还在闷闷不乐想着这件事。她不知道的是，她期待的那个人一直在背后默默地注视着她，看着她的一举一动。这时大根才知道小美是有男朋友的。就在男友伸手搂抱小美的时候，大根居然吃醋了。不知道是不是梁静茹给足了他勇气，大根居然站起身把小美男友叫了出去。在对方还是一脸懵的情况下，大根直接给了一记重拳，把他拉到厕所里暴揍，还把他的头按进坑里喝尿。原来在大根心里早已经把小美当成了自己的女朋友，外面彩旗飘飘又如何，最爱的只有小美一个。他警告小美男友不要再接近自己的女朋友，再有下次的话就等着吃屎吧。说这话的时候，大根显然已经忘记了自己才是那个插足者。当天晚上，大根故技重施，如愿光顾了小美家里。一场温存过后，不仅给小美收拾了房间，做好了饭菜，还贴心的为她洗好了贴身衣物，一件件晾在屋外，活脱脱一个良家妇男的形象。小美第二天醒来，看着焕然一新的房间，知道那个男人又来了。昨日も途中でいなくなったし、ここのことまで調べちゃったのかな。她给自己的男友打电话，想询问有关神秘男人的信息，但是男友因为被大根打了一顿，心里有了阴影，不接小美的电话。这天，大根又到店里购买麻醉剂，老板拍下他的购买记录，看着老板手中的相机，大根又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也搞来了一架相机，每次干完事之后就拍下女孩们的照片，以此来满足自己那难以启齿却又乐在其中的恶趣味。他在宿舍整理自己拍下的一张张照片，被进来的同事看到后，同事想要抢过来看，大根死死把照片压在了身下，这更加引起了同事的好奇心，执意要看照片上的内容。大根迫不得已和同事大打出手，结果被对方推倒在地，这也让大根知道了自己的力量究竟有多薄弱。于是他开启了改变自己的道路，
剪短头发，每天坚持跑步锻炼自己，为的就是要塑造一个强健的体魄，不至于身体被掏空。晚上的时候，大根越来越得心应手，仿佛成了一门职业，比上班打卡还要准时。不仅仅如此，在生活上也有了仪式感，对待那些女人更加有了耐心，趁她们昏迷之时给她们化妆，给她们做饭，还会摆上花束。当然，这一切那些女人都不知道。由于大根每天晚出早归，也引起了妻子的怀疑。妻子询问他，没有工作没有收入，该怎么养活这2个孩子呢？白天有空就去找份工作，别大晚上就看不到你的人影，还把自己搞得这么累。大根义正言辞地表示，自己晚上是出去巡逻，保护整个城市的安全，这是自发性的，与钱无关。妻子简直无语，不赚钱不说，还把自己说得这么伟大。大根听完恼羞成怒，掏出麻醉剂把妻子给迷倒了，然后转身像平常一样来到小美的家里。这次他忘记递上麻醉剂，对着小美做不轨之事，事后如往常一样为她做饭，走前还给她盖上衣服。大根一走，小美就醒了过来。这一次他终于知道了幕后黑手是谁，但是他并没有声张。第二天，大根照旧来到小美的餐馆里喝茶，小美很是紧张，想看他又不敢看他，就连给他倒水都紧张的手一直抖。他想看看大根究竟还想干什么，就约上自己的同事晚上到自己家中住。当天晚上，大根依旧来到了小美家里，撒上麻醉剂进到屋内，看着熟睡的3人，他也不慌张，反而更加的激动，给他们拍上了照片，开心的吹起了泡泡。大概是由于太得意了，他竟然摘下了每次行动必戴的防毒面具，因而被迷倒在了旁边。第二天，小美先醒了过来，看着这一衣不蔽体的男人躺在身边，跑出去大叫。大根醒来之后，门外已经挤满了邻居，但是他一点也不害怕，还淡淡的笑了起来。小美坐在警察局里，警察很想快点把这个人渣送进监狱，叫小美按下手印就能确认，但是小美不知道是胸大无脑还是脑袋进水，竟然取消了所有的控诉。她觉得自己不是受害者，她很享受这种被照顾的感觉，觉得这才是自己想要的一种幸福。这让从业多年的老警察不禁惊掉了下巴。小美极有可能是得了斯德哥尔摩综合症，她的撤诉让大根如愿被放了出来。她躺在没有水的游泳池里，开心地大笑了起来。地狱空荡荡，恶魔在人间，只要大根还在一天，就会继续有女孩受到伤害。所以独居女孩一定要好好保护自己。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